奴才，皇上饶命啊！你竟宣言愚民政策，民可使由之，不可使知之，望举国愚昧，不见学士智者常有。焦大臣，你向皇上奏事，只让百姓按照朝廷规矩，却唔俾佢哋知道原因，全国都是愚民，少有智者。咁即系建议皇上实行愚民政策，实在大逆不道啊！你非也非也，臣嘅意思系民可使由之，不可使知之。望举国愚昧不见，学士智者常有。意思即系话，如果民众领悟力高嘅，我哋由得佢去做。如果佢領悟力低嘅，我哋教導佢去做，希望國家從此冇咗愚昧之事，從此多咗好多有見識嘅人士啊！皇上，哦，所以已經係咁嘅意思喎、啊。大臣上報就接，應當謹慎。出去領20大板，反思己過。今日就饒你九命啦！谢皇上恩典，愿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望君上分。前仆后继，迎君头痛极之。唉，唔欲保命，睇嚟不如在朝中。系时候揾个人顶风。唉，如欲小便故，欲以之刺。往生哉，竟然在我门口小便。你说行人等不得，在此小便嘛，没错啊。与普阳府是行人等不得在此小便啊。啊，告辞。公孙聘小二，待遇佳。包每天膳食，无鸡鸭亦可，无鱼肉亦可嘛，仲有青菜一碟。唔差，唔差。见你大大只啊，所以先优先俾你咋？你睇下出边几多人排队，好有着数噶，真系好好噶福利。嗯，俾啲钱啦。好，就嚟签约。哎，等我，俾啲签入去。签咗啦嘛？又话有主人入狱嘅，狱呢？与普阳府，此言差矣啊！立契人大只娇，牡丹楼为小儿，每天膳食，无鸡鸭亦可，无鱼肉亦可，青菜一碟足矣。你话青菜一碟就够噶嘛？你签咗约噶，要做小儿10年噶。签咗约冇得抵赖噶。吓、啊！今次真系卖身都唔掂。呢两亲身体好嘛？唔欲激与肺，服烟。其实番邦人所创嘅国际标点符号人，与唔等何干呢？所以话呢，标点符号系何等重要，杰夫鲁宾。
创立每年的9月24日是标点符号日，就是为了提醒我们由小到大学的标点符号虽然很小粒不起眼，但是标点符号可以确保你所写的东西被正确解释为你所想表达的意思。标点符号能够表示停顿、语气、词语性质和作用等等，它直接影响到语言文字的表达功能的，所以标点符号非常之重要。夕阳到西岭，群鹤宿已明，重月生夜凉，风泉满清庭，朝人归欲尽，烟鸟栖初定，之子其归来，孤琴敲锣惊。